这位大叔只是对着正在转动的空调外机后背轻轻一拍，没想到空调外机竟瞬间散出大量的灰尘，场面看起来就像爆炸现场一样，简直太不可思议了。那么这时你可能会好奇，好端端的空调外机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？实际上，在空调运转时会被产生大量的静电，这种静电就会吸附空气中存在的细小灰尘，像是附在表面的灰尘，只要轻轻拍打就可以清理掉。然而最令人感到头痛的就是藏在散热片和风扇上的灰尘，一旦敲击，那么就会像爆炸现场一样释放出大量灰尘，甚至在此清理过程中没有专业的技术或者防护不到位，长时间很有可能造成自身肺部疾病。所以你有清理过自家的空调外机吗？